哎，三门哥又来了。三门哥，今天大家要看什么呢？我们今天是来到我们的 LED 组装厂，我们直接来看现场的组装状况。哦，基本上这次跟大家介绍的是，这边已经有一部整个已经组装好的 LED 看板。哦，这个是属于比较中大型的一点看板。那上次有提到跟大家说，我们的看板呢是怎么组成的呢？接下来是跟大家介绍有几种设备，让您看一下。哦，基本第一个。我们所有的核心电源所在就是于这一边，这个部分是属于我们的电源供应器。哦，那这边总共有九颗电源供应器，供应到所有这边模组的电源，那还有接收卡的电源，全部由这九组的电源供应器去做一个负担电源。为什么要用到九颗呢？其实这一些都是有经过我们的严密计算，每一个模组它需要供多少电，整个总加减起来之后是达到我们最大的平衡量。那另外的部分呢，是要跟大家介绍这个模组呢，你们上次有拿给大家看过，是这个是属于 P 式的模组，这样整个起来呢，它目前是总共有非常大的面积。你在这边看到有闪烁的部分呢，它是属于讯号接收卡。需要接收卡要干嘛呢？就是由我远端我传送讯号来之后，我要去告知这些模组我怎么去排列组合，全部是由讯号接收卡来控制的。那讯号接收卡的前端是什么呢？基本上会有一个主控卡，有接收卡的部分就一定会有传送卡。那整个主控卡呢，就是在这个部分，这个黑盒子呢就是我们主控卡。那所有的传输呢，全部透过网路线来做传输。软体呢是经由我们的电脑去做一个操控。当我们把软体的讯号传送到主控卡之后，它可以来做一个接收，它就会有排程的影像，就会一直播放。好的，那接下来我就直接带你们看一下前面模组它现在正在排程，我们在做出厂的测试是怎样的一个影像。那这个部分呢，我们现在已经有看到整个影像呢非常的清晰。那很多人会问说，你这个到底是用我们多大模组来组成？其实这个是用 P 式的模组来组成，大概是有两平方米左右。架构我们依然是使用16:9，保持目前所有图片影片比较常用的一个规格。那相信以目前的拍摄距离呢，大概是在4米至5米。你在远端来收看的话，是非常的清晰，解析度是非常的好。OK， 我们今天就介绍到此。如果你有其他的讯息想要跟我们询问，还是其他问题，麻烦请在下面跟我们留言。哦，那我们今天拍摄就到这边，感谢您，谢谢。